你知道吗？一个每天喊着要摆烂的女主，背地里却把剑道、符箓、炼药3条路全修了个遍。这操作直接把整个仙门卷了个底朝天。这就是翟艺莹新剧《一剑星河渡》里叶鞘的真实剧本。别看他表面上是长明宗公认的偷懒第一人，暗地里他比谁都拼。今天我们就来扒一扒这部剧到底藏了多少让人上头的细节。先说说叶鞘这个角色，一个每天996的打工人，一觉醒来发现自己穿进了一本小说，还是那种典型的炮灰女配设定。原著里她的结局写得明明白白，被岳清宗嫌弃，被同门冷落，最后大概率不会有好下场。换作是你，你会怎么选择？大部分穿书女主的第一反应可能是硬扛或者哭天抢地求生，但叶鞘不一样，她直接选择了躺平，离开岳清宗，转身加入长明宗，图的就是一个眼不见心不烦。说真的，这个开局设计的挺聪明，他没有走傻白甜逆袭的老路，而是给了女主一个非常真实的动机，谁愿意留在一个所有人都看不起你的地方呢？而就在这个时候，另一件事发生了。叶鞘想低调，命运却完全不给他这个机会。他原本只是想找个角落摆烂，结果剑道天赋和符箓天赋双双觉醒，炼药这条线也没落下。三修在身，这在修真界本来就是逆天的存在，更别提他还总能靠着一些天马行空的符箓创意，在生死关头把场面翻盘。你们不知道的是，这种不想卷却越混越显眼的人设，恰恰是最近仙侠赛道里最容易磕出感觉的类型。因为他够真实，谁不是一边喊着躺平，一边不自觉地在自己擅长的领域越做越好呢？这种反差感就是叶鞘这个角色最大的看点。再来说说男主这边，穆仲熙的设定目前公开的信息还不算多，但从长明宗3位师兄的阵容来看，这部剧的多角色关系张力明显是奔着让观众磕生磕死去的。每个师兄各有所长，围绕叶鞘展开的日常，既有并肩作战的默契，也少不了几分说不清道不明的暧昧拉扯。有知情人士透露，李卓阳在短剧领域已经磨练出相当扎实的默契感和镜头感，从如意客栈到昭雪路，再到胭脂似火，他一直在古装题材里打磨自己的角色塑造能力。而翟艺莹这边就更不用多说了，她几乎是短剧甜妹赛道的统治级存在。半糖青梅上线24小时，热度冲到8561万，直接拿下平台新剧榜第1。这样的两个人凑在一起，观众自然会好奇他们的化学反应到底能有多好磕。如果你也觉得这个反套路人设不简单，记得点个赞，让更多人看到这个故事。而就在叶鞘和师兄们一次次并肩闯过宗门比试，探索秘境的同时，另一条暗线也在悄悄铺开，魔族的威胁正在故事背后一点点浮出水面。这不是一部单纯的甜宠日常剧，它的野心显然更大。叶鞘一边要想办法避开原著里那个不太美好的结局，一边还要在这些历练中慢慢和师兄们建立起真正的羁绊。这种边逃命边心动的节奏，恰恰是最容易让观众上头的地方。评论区告诉我，你最期待叶鞘和哪位师兄的 CP 线？直到多年后，或许大家才会明白，叶鞘的摆烂从来都不是消极，而是他保护自己的方式。这才是这个角色真正打动人的地方。她不是天生的大女主，她只是一个想活下去的普通人，凭借自己的努力，一点点把烂牌打成了好牌。说到这里，我想给大家3个理由，告诉你为什么这部剧值得关注。第一，反套路人设，一个不想当主角却活成主角的女孩，永远比开局就无敌的大女主更有代入感。第二，多重 CP 期待，3位师兄各有魅力，磕不完的日常互动绝对能满足各种磕 CP 口味。第三，也是最让人期待的一点，魔族暗线的铺垫，意味着这部剧不会止步于甜宠，它有更大的故事野心在等着我们。关于选角和剧情，目前官方还在持续释出更多物料，因此不少细节仍然需要以正式官宣内容为准。不过，从目前已经公开的信息来看，这部作品所释放出来的信号其实已经足够耐人寻味，也让不少观众提前进入了追剧模式。首先，最吸引人的并不是演员的颜值，也不是仙侠题材本身，而是女主人设所带来的反差感。
近年来，观众越来越容易对完美无缺的主角产生审美疲劳，相反，那些表面低调，甚至故意隐藏实力，却能在关键时刻完成逆转的人物，往往更容易让人产生代入感。所谓扮猪吃老虎，并不是单纯为了制造爽感，而是在一次次身份反转、能力揭晓和情绪爆发中，让角色拥有更加丰富的成长层次。观众不知道他下一步会做什么，也猜不到他真正的底牌是什么，这种未知感正是追剧最大的乐趣之一。与此同时，仙侠世界本身就拥有天然的想象空间，从宗门纷争到三界设定，从宿命轮回到爱恨纠葛，每一个设定都能够不断扩展故事的厚度。如果再配合精致的服化道、电影感十足的镜头语言，以及层层递进的世界观，那么观众获得的就不仅仅是一部爱情剧，而是一场沉浸式的仙侠体验。当然，对于很多网友来说，真正让大家持续关注的，还有男女主之间的 CP 化学反应。如今，一部剧能否成功，除了剧情本身之外，演员之间有没有火花同样重要。有些 CP 靠的是高甜互动，有些 CP 靠的是眼神交流，还有一些 CP 甚至一句台词、一个停顿就能让观众反复回味。正因为如此，每一次路透、每一段花絮、每一次采访，都会成为网友反复分析和讨论的话题。大家期待的不只是角色之间的爱情，更希望看到演员能够自然地把角色之间复杂的情感关系真实地呈现出来。除此之外，目前透露出的剧情暗线也让整部作品增添了不少悬念。如果故事不仅仅停留在甜宠或者虐恋，而是在人物身份、阵营关系以及最终命运之间埋下大量伏笔，那么观众追剧的动力就会持续增加。因为每一集都可能隐藏新的线索，每一句对白都可能成为后续剧情的重要铺垫。这种需要观众不断推理、不断猜测的叙事方式，也更容易形成长尾讨论，让一部剧在播出期间始终保持热度。更重要的是，现在的观众已经越来越成熟，大家关注的不再只是某一个高光片段，而是整部作品是否真正做到人物立体、剧情连贯、情感真实。如果一部剧能够兼顾世界观、人物成长、情感表达和悬念设计，那么它最终收获的很可能不仅是短暂的话题热度，而是真正意义上的口碑积累。当然，目前所有讨论仍然建立在已经公开的信息基础之上，后续是否能够兑现大家的期待，还需要等待官方释出更多物料，以及正片播出后的实际表现。一部作品最终能否成为爆款，从来都不是因为宣传做得有多热闹，而是在真正与观众见面之后，是否还能不断带来惊喜。不过可以肯定的是，仅凭目前曝光的内容来看，扮猪吃老虎的女主人设，充满幻想色彩的仙侠世界，令人期待的 CP 互动，再加上隐藏在剧情背后的多条暗线，这几重元素叠加在一起，已经成功点燃了不少观众的期待值。至于它最终能否超越大家的想象，就让我们一起等待官方后续公布更多内容，以及正片上线后的最终答案。好了，今天的分享就到这里。如果你也对这部剧充满期待，或者已经开始留意每一次官方放出的新物料，欢迎关注频道，后续有任何新的消息，我们都会第一时间和大家一起分析讨论。我们下期再见。